齐刷刷的往这一站，困了就下来呗，大板啊啊！外面有一点动静，马上齐回头，把眼睛睁开，向外看。一天天在外面待着，没看够吗？说你了啊，说你就不愿意了，不愿意听了，哼！老三不愿意听了，是不是？啊，你就不好意思就回来了啊？嘿嘿嘿嘿嘿，二去困了，板可憨厚了。再待一会儿啊，外面有雾，看看，外面看有雾吗？外面水分太大，咱不去，有点凉啊。再搁车里再待1个小时。朋友们、同志们，大家上午好，欢迎来到旅途99。我现在的位置，云南省勐腊县高速服务区上面啊。这个地方啊，海拔照景洪市区啊高那么个不到100米，所以说呀，温差比较大啊。你看白天24、5度、25、6度，哎呀，艳阳高照，在外面一待可舒服了。有时候啊，阳光还很刺眼，还很晒脸。但是啊，到了晚上就是11、2度啊。每天早上起来的时候啊，这个露水非常非常大，因为咱们所处这个位置啊，是热带雨林的核心地区啊。这个高速啊，从这个热带雨林的中间穿过去，一直到这个这个口岸啊，这有100多公里从景洪出来，所以说这地方啊湿气比较大。一个优点啊，含氧量非常高，适合于这个心肺功能复苏的人啊。就像咱这个中毒以后啊，在这个地方一待啊，恢复的能快一些。包嫂一早晨就告诉我们别做饭了，今天包嫂一失手啊，整了一大锅粥啊。没整明白，主要昨天剩了好多菜，吃一口啊，够吃了，够今早吃一顿了。哎，热一下呀，知福者莫过于妻呀。老高就知道我喜欢吃汤汤水水这些东西，尤其是那个饼啊，就是头一天晚上烙完了吃剩下，哎，第二天他给我切成条啊或者块状，然后整点汤，烩饼我们叫啊。哎呦，我可喜欢这个了。你看老高现在给我做上了，现在正在烧水呢啊。昨天那土豆丝汤啊，稍微加工一下子，把饼切成条往里一放，咱们就吃我家的烩饼啊，也不能说东北带不了那么大的格局啊。看看这个就是俺的烩饼，哎，这个饼啊一咬可筋道了，再搁点土豆丝汤，有行动吗？哎，好吃。上街一会儿啊？一会儿咱们上街溜一圈呗。逛超市去。这块有个千年的菩提树，咱们准备去买东西啊，路过这个小村儿，叫橙子村儿，非常非常干净。虽然这个建筑啊都是现代建筑啊，但是一直延续着傣家的风格。你看傣家这个花啊都吊起来，蝴蝶兰非常漂亮，生机盎然，显得哈。前面这个墙上种了好多花草，但不知道叫啥名啊。这个我认识，三角梅。这个也是三角梅。你看白花配点那个粉心儿，非常妖娆的感觉啊。这就是傣族餐厅，整个村子都在发展旅游业呀。装修的也漂亮，绿植非常多。出了村啊，就到超市了。这个也是这个镇的最大的超市了啊，这是勐林镇啊。蔬菜多少啊，贵那么一点点，和景洪比，这也算正常的啊，因为距离要远一些。腊肠、腊鸭，这个叫牛干巴，是不是也是一种腊肉？应该啊。啊，牛肉腊肉，价格还可以吧？这一排排的全都是腊肉。我喜欢那种熏的黢黑那个啊，那黑的那味儿浓。你看这种是不是那么太黑哈？
相比之下味道差那么一点点。这边的猪肉啊，价格可是挺好。你看13、16、18，大骨头才10块，要在广东30多。肉便宜，蔬菜是贵那么一点点，可以接受啊，而且特新鲜。老高这个包多好看呢，像小学生啊。这就下楼了，这就上高速了。你看多厉害，这帮人搁这踩出一条小路来，往前走过收费站就是大路。这玩意儿尿性啊！这条路啊一点都不寂寞，除了我们以外啊，有好多人在走。集体采购啊已经回来了，肩挑背负的呀，都没少弄啊。看看小菠萝，一人来一个。我也买香蕉了，它的香蕉到景洪是稍微贵一点，但是应该不错。你看香蕉多好，2、3块钱这玩意儿。不要，我买了。这香蕉在咱家的卖多少钱？东北？10块钱吧？没有，差不多。啊，差不多啊。10块钱，这个梨好。啊。9块9毛8。对我家也买了，但是好像不是你那个色儿的，一样都买点儿。咱们把这点东西吃完了，差不多该挪地方了吧？没有，给这几个玩意儿又给它倒腾出来了。你看，他们几个在车里待着呀，闹完了睡觉。刚才正睡觉呢，我给他们都整出来了。我把地扫一下子，没有别的。他们的小爪子呀，把这猫砂呀都带出来了。上厕所可急了，你说你慢慢出来哈，上完厕所以后，扑通扑通的就跑出来，完把这个猫砂呀带到床上去，带到哪都有这一天。哎呀，这一天就是扫不完的猫砂粒儿啊！我说扫不完的猫砂粒儿啊！他们一天不在车顶上老干净了。你还拿一个，我就端回去了。看我拿菠萝了，哎，能吃吗？这馋猫啊，你嘴要一动它呢，它就馋的不行，好像它也能吃去。哎呀，太咸了！老高家伙肯定齁的，真齁的。这是蹄子吧，老高啊？这玩意儿看多些，但是好东西还是贵。这是昭通，别看长得不好看啊，我告诉你，长得不好看的往往好吃，就跟那丑橘道理差不多。咋的了，老高？这个不装菜了？那小东儿连个厕所都没有。我家不拿装菜来的吗？一直装菜来的。新买的吗？那轱辘吗？新的没用都。我今天刚买了一个盆儿。啊？那盆一个塑料盆。跟这个拿这个吧，把猫砂放这里头。吃饱饱的，都长大个。你家这来混吃来了。哦，又来蹭吃蹭喝了，小东儿。看人大咪一点都不。哎呀，大咪不吃，大咪等他们吃完他才能吃。哎，真的，你说给他送到嘴边去。可怜天下父母心呐。啊。石头椅子晒可热乎了，烤腿。刚才睡觉起来腿疼，我一下想起个事儿来，昨天洗完澡啊，当时没有反应，昨晚半夜睡觉的时候，感觉这个四肢上的肌肉啊都酸疼，不应该洗澡，得听大家的话，是不是？对身体不好啊，不能洗头啊，注意保暖。就是好了伤疤就忘了疼了。土豆多了是不是？啊，老高。啊，那就炒吧。炒土豆丝儿。他那个锅里啊蒸的是鸡蛋糕。哎，头一段时间好多人都让我蒸鸡蛋糕给老高吃，我也不会蒸啊。我去把这个垃圾扔到垃圾箱里面去，在卫生间那儿的，大约100米。
胖嫂炒的菜呀，是吧？对对对。胖哥休息一会儿。你尝但尝多少尝尝的，呀？给个好评啊！挺好，挺好。嗯，给好评，天天给你炒。我看看老高这多少丝啊？挺好，挺好。嗯，你这夸不夸不行，对这鸡蛋羹已经好了啊！快尝尝鸡蛋糕吧。尝尝这花生米啊，盐焗花生米，哎，我尝尝这个白菜，好吃。好吃，爆好吃，炒辣菜，好吃。好吃这个，我的最爱。也就只有你家的炉子能爆炒了，剩下我们这炉子都炒不了再想。爆炒就用我的炒，嗯，最后点这个是吗？你炒的吗？那不是，那爆辣的炒，这俩是我炒你。看我说味道不一样嘛。一个炒一个味儿。啊，对。这两天猫咪可舒服了，这地方宽敞，一天一天在外面。刚给他们抓到车里了。干啥呢？喝水呢？嘿嘿。啊哦，看我回来了，跟我打招呼呢，还淘气呢。大米还没玩够咋的？啊，好像没玩够似的。啥呀？啊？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吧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